刚刚我们已经知道怎么样单纯的灯泡控制的，我们先来看它有一个互动方式是遥控器，因为用遥控器你可以有比较多的功能，有没有比较多按键可以用哈？那我们可以先试看看，您可以，你看我们在这边哎点击第一个的时候，我就来怎么样 LED 灯的状态切换，二的时候我就让它亮起来，然后呢二是按下亮起来，放开有没有发现比较多事件？好像我们在写网页一样哈，网页有很多事件一样的哈。放开之后我就把它关掉。那三跟四我可以让它闪烁，对不对？也可以。那我们就先来试看看哦。一样的，找到这边，这个我就把它丢掉了，丢掉。好，记得哈，你刚刚如果还有在执行的，你要按一下停止，好，按一下停止哦，不然这个，请问这里可不可以换？如果还在执行就不能换哦。哎，你看网页互动测试这边有没有执行的时候是不能换，所以你要记得把它停止一下。我先把它换到所谓的遥控器最下面这个，好，最下面这个有没有遥控器？按一下，你的面板是不是就有遥控器了？嗯，现在呢，当你这边换了，您稍微注意到左手边，我们刚模拟器里面的话，这边是所有的互动功能，通通都会跑出来。现在正式的积木里面，这个地方会随着你那个烧杯选的互动方式不一样，只留下那个互动方式而已。有没有跟刚刚不太一样？模拟器是全部一啪就打开的，这里是只有你选哪一个就显示哪一个。那我现在点一下遥控器，就有遥控器相关的这些积木。记得这些积木只是控制哪里？右手边这个互动区域的。那我现在里面就有遥控器的点击，在这里有没有？遥控点击，我按了哪一个？好，我按了里面有没有很多？我们上面的按钮哈，我按了一，我就让它 LED 灯的状态做一个切换。那另外呢，跟我们的模拟器不一样的地方在这边哈，还有一个是这里，在这里有没有发现我们这里有分叫做元件跟感测器？有没有跟刚模拟器里面一点点不一样？那元件跟传感器差在哪里？元件一般我们会用在就是不会回传数值的，像我们刚很单纯 LED 灯就亮跟关嘛，对不对？它不会有传什么数字，那个回传数值给我。可是比如说超音波会不会回传那个距离给我们？温湿度也会嘛，就是那个概念哈。所以会回传的我们把它称作传感器，不会回传的就是元件模组。有了这个概念之后，我们现在来看看哦。你看我把这个地方打开，元件模组有没有 LED 灯在这里？那我开另外一个传感器，你看超音波距离嘛，温湿度，红外线，对不对？人体红外线也是有或没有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人？好，它都会有。好，这个是像这样，所以我们的 LED 灯在哪里？在元件模组这边，在您刚刚是找这里。那我就告诉他 LED 灯，我想要让它做状态的切换，把它丢出来，这样就好了。哎，顺便问一下，老师刚刚用这种方式的话，是不是要再来这边再来用一次？请问可以偷懒吗？程式可不可以用复制的？当然是可以哦。所以如果你已经做好一个，点到它，按右键也可以，有没有一个复制？或者你 Ctrl 加 C、Ctrl 加 V 都一样，这样子你只要负责改后面的内容就好了。比如说二，我是二呢，我就按下去就把它打开。你看这个有没有一个状态？点击是按下就放开嘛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是按下的，按下开放开就关也可以。你看我们在这边 LED 灯按下我就变暗。好，我就来这边再复制一下。好，这个时候我的事件我就改成放开，哎，按下是按放开我就变 off， 这样 OK 吗？所以其他的雷同啦哈，闪烁啦那些应该都没有问题，我就再丢一个出来。好，我就加上一个一样，这是点击的哈，我就三的时候我就用闪烁就好，我们做三种状态就好了哈。好，我让它闪烁一下。好，丢进来，这个不要的就把它丢掉。好，现在呢您看一下我们右手边，我已经写好了
我们就来实际测试看看咯。好，现在我重新 play 一下，重新 play， 我们按一下一，有没有状态切换？有。二，哎，我先切换一下，二按下去放开，按下去放开，是不是又有了？三，是不是开始闪烁了？但是这样也没什么，对不对？所以看一下上面这里有没有一个 QR code， 有看到了吗？手机拿出来。如果我们上课，我们就不会叫同学干这种事情。现在是老师，请你把手机拿出来。手机拿出来之后呢，哎，扫你自己的，不用扫我的哈，除非你想控制我的。好，你就扫你自己的，你会发现在您的手机上就有刚刚那个遥控器，有没有？你的 QR code， 哎，对了，老师您在用扫描，我问一下，有没有老师您用 LINE 去做 QR code 扫描的？要留意一下哦，因为 LINE 的那个 QR code 扫描，它如果遇到空白，我们网页网址上面有空白，它会判断错误，所以建议您最好是用别的那个 APP 哦。你可以扫看看啦，因为有的时候它产生的网址会有那个特殊符号，或是我如果没有记错应该是空白啦，我印象中是空白，它把它翻成百分比二这样子哦，因为那个是网页上的特殊符号。有没有老师有发现您上面有遥控器的？请问可不可以遥控你的那一台？我用我的啦哦，给老师参考，我按一。有没有？这样就亮了。我再按一下，二按下去开，放开是不是就关？三，哎，三还没。有没有？我的三就闪烁了。这样了解了吗？那老师用完了之后，有没有发现你网页上可不可以控制它？你试试看看你的网页可不可以控制它？你觉得你的网页可以控制它吗？不行，对不对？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这个程式就看怎么样，谁最后进入的就拥有控制权。如果你要两个，我的手机也要能够控制，我的网页也要能够控制，怎么办？来这边，我们刚刚讲过 WebDuno 它有什么特性？你可以多个装置之间互相沟通，也可以怎么样？多人协同。这个时候您看这边哈，您看上面这里，你看我们在开发版的这个积木的后面，也没有看到一个叫协同控制，有注意到了吗？如果你有勾起来，表示我同一个网址进去的，我都可以控制它。如果你没有勾，那就看谁最后进来。这样了解哈，所以你把这个勾起来，记得哦，程式有改。程式码要怎么样？重新执行一次哦。好，重新执行一次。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您的手机也可以控制，您的网页也可以同时控制。好，这里我把它勾起来，我把它关掉，重新再执行。那网页那一块呢，你也要把它重整一下哦。所以你可以先看看看这里能不能控制它。有，我这里可以控制它。我的网页端我把它关闭，有没有？我网页可以用，网页这里对不对？我来手机这边把它停掉。哎，还没。二是开关灯，要一样。二啊，一也可以。等一下哈，哎，不理我。等一下。好。有。对不对？这样 OK 吗？所以你两个都可以用哦。记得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协同控制那边。所以你今天两个人可以，请问三个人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如果你们想控制我的 QR code 借你扫。这样后面扫得到吗？会不会太小？我把它放大一点哈。如果你想控制我的，因为我已经勾了，所以你就可以从你那边来控制我的。
所以这个是 WebAuthn 透过 WiFi 的方式，它多装置沟通就会变得相对简单，好，相对简单哦。好，这样扫得到吗？扫不到，找不到，要靠近一点。我再放大一点好了，这样应该就够大了。还好我们家这个都可以放大缩小。好，你看一下，来，这样，好吧？关掉。我先关掉，我关掉，好。我看状态切换，好，这样。我那样子说，大概是被别人控制。哎，我看一下我先停。感觉你好像自己的吧。是哪边应该要给完成关灯比较好？啊，对哦。对对对。因为我二是。你二是。我二是按下去打开。放开而已。对。好。对，没关系。好，可以提供大家好了。OK。好，这样可以。这样老师有没有成功？那你如果要再更进阶一点的，简报的下页还有，因为手机上有的嘛。三轴控制器有没有？水平翻转、上下翻转、前后翻转都可以，也可以用那种方式去控制。所以等于说，我们手机上的一些感测元件也可以拿来用。哎，您看到我们简报的往下一页就有了，应该是第45页那里，手机陀螺仪有没有？45页的地方。所以如果您有兴趣，可以再挑战一下。翻一翻也可以的哈。啊？远端就可以控制。对对对对对，因为它透过 WiFi 嘛。那我们教室现场是因为我在这边，我有准备一个那个 WiFi APP， 所以大家会觉得插电就可以用，是因为。有连到这一台，所以你不要想说你回家之后插电就可以用哦。我已经就把秘密告诉你了，在这里。所以其实我们一开始简报前面有一个初始化，有没有？因为那个部分，你如果回到家之后，家里面 WiFi 名称跟我这里一定不一样嘛，密码应该不可能我们想的都一样嘛，所以那个初始化的动作，我们那张纸上面不是有两个号码吗？上面那一个就是你要回家之后。连到它里面，它就跟您平常买的这个 APP 一样，你买回家第一次是不是要连进去它里面设定你们家的怎么连线？对对对对对，那个就是连到我们的这个装备。那如果说我在家里或者换个场合，我就要同设了。对啊，不同地方，因为它透过 WiFi 嘛，除非你想要现在用最新的那个有没有？现在中华那个现在我们台湾也开放那个什么，就是。物联网本身的 i 那个手机号码，最近不是说零多少，零四零是不是？不是零四零哦，零四零这样子吧。啊，可以啊，当然可以啊，你把手机设成连到你手机热点就好了，这样也可以啊。当然可以啊，你手机有热点，它也是透过那个 WiFi 出去啊，意思是一样的啊。可是因为我们手机最多五个嘛。对不对？一般手机的那个 WiFi 分享一般都是五个比较多嘛，五个以内啊。那我们用无线 AP， 比如说老师以后如果你要上课的话，可能教室就需要准备无线 AP。那一般的无线 AP 大概可以容纳的差不多20出头啦。你如果真的设备太多，比如说我们可能一个班级假设40个人好了，或30几个，我们就建议老师就是，要么你就准备两台。像我去新北高工，不是新北高，那个木栅高工，哦，教室现场狗来，因为他们就有三台，然后我们又自己带。不过真的太多，有时候讯号会干扰。啊，另外一种方法就是设备减少就好了，两个人一台可以吧？对不对？你做完换他做嘛，这样也可以很明显就不会有塞车的问题。因为真的设备太多，一台无线 AP， 老师以后上课确实会有遇到问题。好，因为有时候我们也会有这样情形。老师，请问一下，像刚你刚刚说，协同控制是多人，多人控制一个。如果某一只手机在操控的时候，对，在电脑上直接
做 bug 的删除，或是例行的改变，会影响手机的。那就看谁跑得比较快啊，对不对？你的讯号先到，我就天天你的啊。然后手机的讯号比较慢到，他就那个先到的先赢嘛，哎，他就看谁跑得比较快而已，哎，反正有冲突的时候，因为还是会有时间差，还是有时间差，这样了解 ？OK， 好，好 ，OK， 那这个呢，您就稍微测试一下。那我们来看看呢，像语音声控我就不用了哈，这个应该还好，你要叫他开灯就开灯，意思一样。因为你们都没有麦克风嘛，只有我有，也是我讲而已。好，我们往下走。因为控制器它有上下左右，还有很大。一样可以用啊，看你要用，看你要，比如说我按右按向右我就开灯，向左就关灯，可以吧？哈，就看你按了之后你要给它什么执行的程式内容，你自己定义那个按键是要做什么，它只是一个按键的形态而已，它只是说按键上我显示向右边这样子。那我们先来看看它内建刚刚那个三色琉璃灯大概怎么用就好，因为待会呢我们可以用到它哦。